太不容易了，美团大哥误入了。今天下了非常大的雪，然后就实在没办法了，电瓶车可能是就是无法正常那个运行，但是这个外卖还是得送，而且这个道上的雪也很多。后来那个外卖小哥陷雪里了，然后他去管旁边的货车借了一把锹，然后把那个雪都铲走了，然后他就开出来了。看到这一幕，就是想说，东北的雪下的实在太大了，然后，这些为我们日常生活服务的一些人，他们辛苦了。